你们都别说了，有尾巴又怎么样？我叫小英，是一名高中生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从小就喜欢趴着睡觉，身上还长了尾巴。不过还好我聪明，把我的尾巴藏起来了，还没有一个人发现我有尾巴呢。哎呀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得洗漱上学去了。先把尾巴藏起来，不能让别人看见，不然麻烦可就大了。好了，小喵，我去上学了哈，你在家乖乖哦。好的，主人，早点回来。知道了。对了，虽然我长了尾巴，但是也让我拥有了特异功能，就是我可以听到小猫咪喵语。不过我并不觉得这是什么好事，因为我不想每天都害怕尾巴露出来，万一哪天被发现了，他们就会把我当作另类，那种感受肯定不咋好。老妈给我买的新车，怎么感觉怪怪的？不会被别人坑了吧？这刹车咋还刹不了呢？让开让开！你没事吧？你咋这么大一个车子，一下子撞到我身上？钥匙你觉得呢？你的尾巴露出来了。什么？我是说你尾巴露出来了。这呜呜呜，怎么这么倒霉啊？都怪这家伙。哎呀，没事的，不就长了个尾巴？你说没事就没事吗？要是这尾巴长在你身上呢？现在一看到你就来气。好了，你还是先把尾巴藏起来吧，不然等下被别人看到了，我可就没办法了。用你说我自己不知道啊，遇到你真倒霉，千万不要让我发现你，把这件事告诉别人，不然我跟你没完。这家伙真是讨厌，别让我再碰到他。有尾巴不好吗？毛茸茸的多可爱。说来也奇怪，以前怎么没见过这家伙呢？难道是新来的？哎呀，管他呢。我的班级好像是在前面吧，先去看一下。没想到他也是这个班里的。同学们，今天我们班来了一位新同学，大家欢迎。大家好，我叫胜利，很高兴认识大家，以后请多多指教。怎么会是他？他怎么没反应？算了，应该还在生气吧。同学，你找个位置先坐下吧，马上就要上课了。好的，我该坐在哪里？就坐他后面吧。这个位置真不错。终于下课了，我得去上个厕所，可别怪我了。好了，去教室吧。怎么？你咋把你的尾巴藏起来了？拿出来让大家欣赏欣赏呀！就是，藏着干嘛？我们都知道了，你就拿出来让我们看看吧。你不会是喵星人吧？长着个尾巴，跟个啥似的？赶紧拿出来，让我们看看吧，赶紧！肯定是他，他为什么要告诉你？我做错什么了吗？用得着这么对我吗？太过分了！你们都别说了。发生什么了？感觉刚才跟吵架一样，他怎么不见了？不行，我得去问问。同学，刚才发生什么了？你还不知道吧？西西，他长了尾巴，刚刚大家都叫他拿出来看看，结果他跑出去了。什么？你们这些人怎么知道他有尾巴的？就是看见了呗。我得去看看他怎么样了。去看一下，他在家没有？猫咪，你知道你主人在哪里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你在这里做什么？你还好意思问？拜你所赐。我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你不知道吗？是你告诉他们我有尾巴的吧？我
没有，我下课一直在睡觉，我怎么告诉他们？你真的没有吗？那他们是怎么知道的？他们说他们看见的。现在怎么办？他们都知道我有尾巴了。没事，我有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你除了能听懂喵语，还有一种特异功能，就是……真的吗？那太好了。不过你是怎么知道的？而且你知道我有尾巴，并不感到惊讶和害怕，这很奇怪。因为我和你一样，都来自另一个世界。什么什么？很久之前，我们的祖先来到这里，并世世代代在这里生存。我们能听懂动物的语言，也能抚平人类的记忆。我们希望能成为真正的人类，所以没有人愿意透露自己异类的身份，以至于很难遇见自己的同类。今天看见你的尾巴，其实我很兴奋，因为终于找到同类了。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因为从小没见过自己的父母，一直以为自己是个孤儿，加上有尾巴，所以很自卑。不过听你这么说，我太开心了，我终于不再孤单了。是的，我的心情和你是一样的。那以后你就是我最亲爱的哥哥了。我们现在先去办正事吧，只有让所有人忘记刚才所发生的一切，这个世界才会安宁。我教给你的口诀你都记住了吗？嗯，记下了。去吧。哟，你这是想通了，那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就是，赶紧的，我们都很好奇，快给我们看看。站着干嘛呀？走，我们出去玩吧。嗯，好。你成功了。从那之后，教室里又恢复了平静，所有人都忘记了他们异类的身份，他们也一直做着善事，努力成为人们都喜欢的好市民。